Hello， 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今天的菠萝上传。今天呢是给大家带来欧布奥特曼第20集当中登场的这一位行星联盟最后一位的这个梅特隆星人，他是为了找加古拉复仇来到了地球。然而在这一集当中呢，欧布呢是使用了这个原生起源欧布的最终必杀解决了他。然后呢，软胶的话我也是入手了这一个。然后入它的一个原因呢，可能就是因为它的一个新规的造型，再加上我本身呢对梅特隆星人呢就有一种特别的一个好感吧。之前也没有买过它的周边，所以呢就把这一款发售的欧布的软胶呢给大家进行了这么一个入手。然后呢，我们先来看看这个吊卡，吊卡上写的就是欧布奥特曼 No.10， 这是梅特隆星人啊，印着这个欧布圆环。卡片呢，我们直接从这个里面拿出来就可以了。这张卡片呢也是可以联动这个欧布圆环的，这个等一下去给大家做个联动。然后这边起源的欧布、原生欧布我们已经拿出来了，整体的造型肯定是有偷色，看看背后呢是肯定有偷色的，一直偷色。然后它这一次的这个造型啊，的确是也没有说改进太多吧，也就是跟百慕拉一样画蛇添足的这种感觉。它在手臂上加了这么一个导弹吧，这应该是机关枪的这种感觉套在上面，有点像哆啦 A 梦里面的那个空气炮，有没有？然后两边手臂都有。其实这款软胶呢，基本上都能摆出一些发射的一个造型啊，所以这一点我觉得还是非常不错的。然后梅特隆星人他只能出这个剪刀手啊，所以呢就比较可爱。初次登场呢是在赛文里面，所以呢我们就致敬一下赛文，放了一下赛文的这个主题曲。然后它这边一些刻画皮套感，整个